飙破13级强风，把铁皮屋顶吹得七零八落。民众骑车骑到一半，路树突然倒下，差1秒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民众站都站不稳，出门就可能被强风吹走。第18号台风画家沙24号登陆广东阳江，带来强风豪雨，工厂屋顶硬生生被吹走。光阳江市区就有超过5.3万棵路树倒塌，珠海部分地区出现海水倒灌，洪水甚至淹到地下停车场。顶不住了，顶不住了，不要河了！想要堵住出口，不止挡不住，反而还被冲到地下室。阳江一处工业园区还有民众受困，当地政府也出动消防员紧急救援。消防救援人员就逐户敲门排查，护送被困群众登上消防车，分批转移。市区淹水让许多民众动弹不得，却有人开着车在水中来回行走。掀起的波浪甚至撞坏一旁店家的门口，让附近民众气炸了，上前找他理论。3次了，在那摇来摇去3次了。狂风暴雨造成灾情的同时，却也带来意外之财。有民众目睹自家窗户出现钞票，想要伸手去捡，却被强风吹走。然后后来一看就是港币，刚要出去捡，一开窗我就哎了一声。尽管台风目前已经减弱，但强风造成阳江市区30多处主干道堵塞，28处照明排水设施受损，还得清理一段时间才能恢复原貌。财新闻卢瑞宏报道。